带去读唐诗。大成，作者魏宗。江雾霏霏，江草齐，绿条如梦鸟空啼。无情最是大成柳，依旧烟笼是你啼。感慨，大成的居地址就是伫即摆南乡鸡鸣山的南边。原本是三国时代东吴的后宛城，按东晋、宋、齐、梁、陈，这个所在一直拢是南朝政治的中枢，也是真侪帝王红颜享乐的天堂。到唐朝末年呢，这下已经是满目疮痍，荒废不堪了。吊古诗真侪呢，拢是触景生情。这首却是比同类的作品呢更加空灵温情，以暗口甲尾呢，容易切面的手腕来塑造如喜如烦的气氛，互读者呢透过文字的帷幕去体会作者内心的感慨，也成为吊古诗另外一种特殊的意境。江南的春雨，密不再细。伫灰灰的细雨中呢，亲像烟笼舞蹈，互人如梦似幻的感觉。暮春三月，辟草如茵，这种江南特有轻柔的婉丽，更加容易引人迷惘惆怅。伊分类呢，要以下一句“绿条如梦鸟空啼”来做好铺排。鸟啼。草绿，春色常在。曾经伫大城对阮独落的帝王呢，已经成为历史上来去匆匆的过客。以前豪华壮丽的大城，现在已经变成江林滨调一所废墟。300多年的中间，那个短促的王朝变幻莫测，更加深绿条如梦的感慨。后两句呢，伊迄个杨柳呢，喺春风中来摇曳，依然是欣欣向荣。然后照这个欣欣向荣的杨柳，比目前都无去绿条的豪华来对比。尤其身处在唐朝末年刀兵四起，内心上怀着亡国之忧的作者，不但触目惊心，更到无限的伤痛。这首呢，就是以自然景物的依旧，暗示人世沧桑，佮在以物换星移的无情，来反省人的伤痛。你在历史感慨之中，要暗喻伤感之意，思想情绪难免有淡薄仔消极。然而这种诗词传神的艺术表现呢，确实有照顾感情的侵蚀。读诗的囡仔袂学歹，有气质，佮有文采。读诗快乐哦！